现在是早晨9点半，我们俩收拾完了，准备吃个早餐就出发。刚出来呀，就有早市儿了，真的是好久没有逛早市儿了。这早市卖啥都有。这锦州不愧是海边啊，全都是海鲜卖，到哪都能看到虾爬子、螃蟹什么的。早晨最喜欢的就是喝粥、吃包子，再吃点咸菜。现在已经打包好了，我们俩准备出发，都已经10点半了。我们俩今天也是没有刻意的去着急，今天只骑70多公里，不到80公里，到葫芦岛兴城，差不多骑6个小时吧就能赶到了，慢点骑。每天出发前呢，都有一件最重要的事情要做，来吧。压出一道河来，准备好了吗？报仇了。哎呦，都喷我这儿了。我这边没喷着呢。哎，好，出发。能启动吗？我刚骑上坡骑的有点难受，胸口痛。他今天也开始抹鼻涕了，终于不是我一个人了。看今天这大风。风太大了，估计咱俩今天能骑到葫芦岛就不错了。计划一再缩水。哎呀，没有办法呀，这天气的变化。不带这样式的。你说咱俩出来几天？出来5天。5天，2天大风。2天大风，1天长途。昨天好不容易休息1天，今天又来个顶风，哎，这就是老天对咱们俩的一个考验。哎呀，是老天对你的惩罚。好，来继续出发，马上出城了。还骑得动吗？还行。还行。就是又要擤鼻涕了。又是上坡，又是顶风的，实在骑不动了，先推一会儿吧。还能走动吗？先10秒钟。一路上坡顶风，真的是，啊。走啊！现在又上坡又顶风，我是骑不动了，叫他下来陪我走一下。这个车太难推了。啊！我这样推着晃悠，这样推着我又会倒。我们每天骑行啊，都会看一下今天是什么天气，有没有雨啊什么的。今天早上起来呢，就看着啊，是晴转多云，天气还挺好的，以为没有那么晒了，能挺舒适的骑一天。但是唯独今天忘了看天气，看风力了。真的没想到今天风这么大。哎呀，刚出了那个市区，刚骑2步就完了。今天又是艰难的一天。现在是下坡路，还得骑着呢。真的是每天都在刷新我们俩的困难程度啊！去往西藏的路注定不是一帆风顺的，充满各种的坎坷。发现这个风是向这边吹的，就是顶风啊！这边又没有护栏，我特别怕它给我带下去。啊，没事，你把住了，慢点骑。我看到你刚才骑过来了，你也怕我被带下去是吗？么么哒。骑了2个小时，骑了16公里。今天不仅是风大，而且还全都是上坡。现在这个天儿啊，已经是灰蒙蒙的了，全是那种雾气，不像我们刚出来还是晴天了。今天我们要骑到兴城，真的是很大的一个挑战。这是我们出来第5天遇到最大的一个困难了。现在风终于小点了，能骑着稍微舒服一点。
刚说完，风又大了。哎，不是你现在怎么没精打采的了？我困了。困了。我想去种地，我不想骑车了。哇，看这菜园子，茼蒿、萝卜、大葱、白菜，真好。骑了3个小时，终于到葫芦岛和锦州的交界了。葫芦岛界，这个是界牌子。这边呢有一块石头，石头上写着“锦州欢迎您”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在锦州和葫芦岛的之间了，距离葫芦岛呢还有24公里，差不多还有2、3个小时吧，我们俩就能骑到了。他现在有点累了，我们在这儿休息一会儿，待上20分钟、半个小时的，然后再走。你为何痛哭流涕？你欺负我。你看，一路过来脸上全是灰和土。但我眼睛现在眼睛里边有点磨得慌，滴2滴眼药水。我也要滴。今天风太大了，吹的，哎呀，眼睛里有沙子，满脸也都是。咱们俩想过会遇到风，会遇到雨，会遇到雪，会遇到爬坡，但是从来没有想过，哎呀，两个一起来，就是感觉真的是那种激情慢慢的就快被磨灭了，你发现了吗？我没有，我怕你被磨灭。我现在很激情的还是。我本来就没有激情，我本来就是想要一路跟着你而已。啊，就像评论里说的，我是个没有主见的人，我就得跟着你。我也不知道我图啥。哎呀，今天的午餐还是面包、香肠。他就要陪着我吃面包。我们躲在这个大车后面吃饭，这里没有风，可怜巴巴的坐在台阶上。是吧？哎呀，20多公里差不多，天黑之前赶到就行了。上坡了，推着走啊！我好生气啊！啊，没事没事。现在是晚上5点36分，天已经漆黑了，我们距离酒店还有2公里，加油，宝宝！啊，2公里我们到了。终于到酒店了。现在是6点整，我们俩终于到酒店了。自行车呢，老板说底下不安全，就让我俩给推屋来了。实在是累得不行了，这个包我也不卸了，今天好好的洗个澡，然后睡一觉。你来看。黑的吧？黑的。啊，今天真的是风太大了，是灰太多了。哎呀，好好洗一洗，洗完了咱俩吃饭去。你的更黑。嗯。